大家还认出来他是谁吗？这只狗呢，就是之前我们曾经把它带到医院里面去做绝育手术的那只狗。这狗多大？生过来一岁多。怎么见它呀？很有可能是。刚才的片段大家看到了啊，就是这个多多呢，当时是因为子宫蓄脓，然后出现了很严重的子宫疾病。那最后呢，他的恢复的情况我们没有记录下来，因为当时一直在医院里住院。这段时间他的主人又要忙，送到我们这里寄养，正好呢，咱们把这个事情说一下。我看他饿得不行啊，先让他吃饭吧，要不然他注意力总不在这儿。拉布拉多这种狗特别能吃，就是你在饲养的过程中你就发现了。它好像根本就没有吃饱一样，别的狗吃饭的时候是按克数算，拉布拉多是按盆算。30秒钟光盘行动。我们一直给大家倡导的观念就是给狗做绝育到底是好处多还是弊端多，我们的观点是一直很坚定的哈，肯定是做了绝育手术更好一些。首先狗狗呢，它不会像人一样注重卫生，这点不用争议了吧。当它们在发情的时候会频繁的去舔，舔的过程中就容易导致细菌感染，并且狗狗的发情大多数是在半年左右一次，每次发情它的子宫卵巢都有一个变化过程，这个是比较危险的。因为大多数的家庭在养狗的过程中你不会太注意它的消炎的处理，而对于我们犬舍来说呢，狗狗的发情也好，配种也好，将来生产也好，都会有一个消炎的过程。多多在做完绝育手术之后在医院里面住院住了一周多，当时他的情况就比较严重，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当时的画面啊，他的水门里面流下的东西都是一些脓水，并且我们还对比了当时他做绝育手术之后拿出来的子宫卵巢那个照片啊，这个健康的和他病变呢，他的样子差很多。大家也看到了，多多在做完绝育手术之后恢复得很好，其实这个就是会对他的身体健康有很大的帮助的。估计还有人会问，他说多多是拉布拉多吗？是，但是它的颜色太浅了。大家知道我们也有拉布拉多，其实正常的拉布拉多它应该有一定的色素的沉淀，这是犬种的要求。比如说耳朵、背上一定颜色要深一些。像多多这样全身发白的拉布拉多，其实在我们看来是属于色素沉淀一个缺陷，不够理想。所以大家在选这个犬种的时候啊，你首先要知道这个犬种标准它里面是怎么讲的啊，因为它这个犬种标准是经过了很多年的沉淀，经过了国内国外犬业协会它的认可认定以后才定下来的，它肯定是有原因的。大家可能不知道，我们在给狗申请护照和芯片的时候，它有一个选项就是黑色、咖啡色、黄色，就三种，其他的颜色是不存在的，所以大家要对这个拉布拉多的颜色有一定的认知啊。那当然了，像这种特别发白的拉布拉多，它对于家庭宠物养是没有任何的缺陷的，就是你无所谓没关系，只要它健康就 OK。 但是要站在我们的立场上，犬舍你就不能繁育这样的，这也就导致了很多人就问我，为什么你们的拉布拉多经常用黑色和黄色去搭配。其实呢，我们的目的是想要让这个狗的色素沉淀更深一些。
还是那句话，我们希望所有养狗的家庭呢，你们可以通过我们的视频学到一些知识，然后知道在养狗的过程中如何去避免麻烦，